狗仔偷拍大辣辣并排违停问路，张东勤驾宝石节超扯。台月混血女星张东勤除了私下情史精彩外，在演艺圈也努力搏出头。苹果直击张东勤前天在内湖一处科技大楼拍摄八点档《金家好媳妇》，拍完戏后开走要价388万起的 Porsche Cayman 跑车，是当天同剧组一众演员中售价最高的双门跑车。和同档戏女星烈华一路直冲三重，期间并排违停没再怕。张东勤昨透过经纪人解释是在问路，老下车窗问一下路怎么走，连停都没停就走了。本月13日午间，记者直击张东勤和剧组在内湖一座科技大楼取景拍戏，同场还有江宏恩、郑仲英、野化及前黑社会成员周一佩、大牙等。拍片的空档大牙不时张嘴打哈欠，动作豪放，而张东勤则不时拉紧身上外套跺脚，似乎也感受到入秋凉意。戏一拍完，张东勤换上一袭灰色棉质修仙装扮，内搭却火辣露骨，但细看下他的脸似乎圆了一圈，和大牙各自驾车离去。相比大牙的欧系房车，张东勤则是更为贵重的要价388万起的 Porsche Cayman 跑车，和同场拍戏的大牙叶华相比显得鹤立鸡群。张东勤一坐上座驾，便和叶华一前一后上了高速公路，前往三重。下交流道后，张东勤一转入巷弄，马上和叶华的坐车违规并排。叶华伸手对张东勤比划，张东勤便驶入附近的收费停车场，下车后边走边讲电话，忙到后背包都忘了关，一路前往叶华家一楼大厅外等待叶华下楼接应。讲电话期间不时伸伸来腰拉拉筋骨，而待张东勤上楼后，和姊妹淘叶华似乎就结束了上半天的行程。张东勤和大马前首相纳吉次子纳兹夫丁七月被苹果直击在台约会后，又被曝生计小开吴雅景是他的新欢。相比精彩的感情生活，张东勤的演艺生涯似乎较为平淡。他开名贵 Porsche 跑车，他经纪人表示他家境不错，除了演艺工作外也有自己的事业，他有开宠物店，经营的不错。另外他的车子开好几年了。试酒车当天是拍戏到中午，大约下午和叶华出去，至于和吴亚锦，大家都是好朋友。叶华也说是一起出去玩。